好，我们来看这一题的向量分解的一个解法哈。那例图我们在前面已经画完了哈。向量分解的主要精神是说呢，这颗球是静止不动的，所以它合力为零嘛，对不对？那合力为零的情况下的话，我们可以把它分解成水平方向，水平方向也应该要静止不动，所以向左力量要等于向右的力量啊，那向上力量要等于向下力量，所以我们可以分别来处理哈。所以来第一件事情呢，我们先来做分解的这个动作哈。我把这个张力呢分解到牵制方向向上，还有水平方向向右。OK， 好，那在处理上的话，你看哈，这个角度是37度，那这个角度是不是就53度？可以吗？好，那所以我这边会有一个3:4:5的一个直角三角形嘛，所以这里张力是 T 的话，我的向右分量应该就是3/5个 T， 向上分量就应该是4/5个 T。好，因为这边是5:4，那这边是5:3，所以可以得到这样子的一个大小，好吧？那所以说，在第一个部分 ，x 方向我可以列出这样子的一个式子，向左的力量 N 应该等于向右的力量，也就是张力的水平分量3/5，对不对？好，那第二个部分，在 y 方向我可以得到的是什么？向上力量要等于向下的力量，所以向上是4/5个 T， 它应该等于向下的80公斤重。那么我就可以得到一件事情，绳子的张力被我找出来了，绳子的张力应该是100公斤重。好，那你把它带回去的话，就可以得到原来正向力的大小也被你找出来了，它会是60公斤重。这是向量分解的一个解法。